关的伦培国小甲客家文化促进协会来合作，办理着亲子客语过关的活动，邀请着家长陪囡仔共同来参加，要互在地客家文化定根传承。 囡仔听关主讲的客语，为桌顶的牌仔选正确答案。另外一关是互囡仔做伙唱客家歌谣。5项关卡内容大部分是生活中常常咧讲的客语，互囡仔伫咧游戏过程内底，慢慢把客语的讲法记起来。会不会困难？不会，因为我从小班开始就很喜欢客语。 伦培国小和云林县客家促进协会合作，举办客语走关的活动，用简单佮深色的游戏关卡来互囡仔轻松学客语。我们希望借由不一样的体验跟生活来连结，然后可以更加把我们的在地文化，然后在孩子心中来一个扎根。有学校家庭的推动之下，囡仔自细汉就惯习讲客语，未来地当甲母语讲甲下叫。 我是陈雅玲，想要跟我一起从零掌握天下事吗？赶紧按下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的订阅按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跟我一起探讨公共议题，给您最专业的华视新闻。